第十一题，下列科学史上的事件发生日期距离近日最近者为何？我们晓得在整个原子说的发展过程当中，首先提出的是原子说，然后我们发现了电子，接着发现了质子，那因为中子不带电最难发现，所以中子最后发现，所以第十一题问我们说，下列科学史上的事件发生日期距离今日最近者为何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B， 查对课发现中子。